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BBD 解说桑沙国战啊！看视频睡好觉，梦里寻他千百度啊！没错，这里就是带你进入梦的港湾啊的地方啊！所以咱们共同收看今天的国战录像。不多 BB 第一局，主视角玩家地叫楚才姿啊，九区的玩家感叹录像。这里选这样的话，貂蝉华佗吧，华佗貂蝉应该这么摆啊。这里这个貂蝉，貂蝉没有变啊，华佗已经现在变成战斗陀了啊，也就是这个身份局的介华佗啊，他是获得了一个技能除力啊，没有青狼了啊，除力就是出牌阶段限一次，你可以选择至多三名势力各不相同的这个或未确定势力的角色，然后你弃置这些角色各一张牌，被弃置黑桃牌的角色各摸一张牌啊。所以呢，这个技能你自己如果有黑桃牌的话，可以这个更大效率的发挥啊，以免这个对不对非洲啊就不太好了啊。然后可以拆别人的牌啊，这个没有亮的就算作其他势力啊。暗角，好，看看这个战斗陀啊有什么发挥。好，这边只要助攻啊，九杀出手非常的狠，毫不留情，直接一刀把人家杀离线了。你这个功力是跟谁学的啊？恕在下愚钝啊，在下不会啊。好，不但杀离线了，还杀出来一个二张，二张表示放箭放箭，我爽我爽我真的爽。张辽说你爽我就不爽。好，张辽去偷了一下这个离开的，不想让他捡垃圾。那你会不会壮士断腕把他砍了呢？啊，当然到底是什么谁知道呢，毕竟离线了，砍死就砍死吧。好，二张表示丢牌了，我就是不救啊，气死你。将星陨落啊，收了收了，还行，没丢牌就还好。哎，接不见二张，不见了，不见很可能就不是吕蒙什么对吧，甘宁之类的，咱们肯定不会给他扔牌的，咱们又不是吴国，咱们这个清理清理这个能清理掉的牌啊，对不对？南蛮放就放了，南蛮其实放不放对于这个吴国和这个魏国应该都损失不大，那吴二张一堆牌张辽也扔杀了。然而一个南蛮下去，这两个国家倒没什么动静，突然之间出来了两个蜀国，好吧，那蜀国去揍他们吧，咱们就挂挂机啊。这个孟获出来的早了吧，你看你这个一看就没学过我教的啊，你这出来的时机颇早，你这又不是收人头的时机，又不是李典放的，你结什么胡啊，你就不要等他放的时候出，你要等到你的时候询问的时候再出，你就不会被刚烈了啊，等于你替主视角挡了一发刚烈啊，稳点朋友啊，你不稳是不是自己吃刚烈，你不要小瞧这一个吃刚烈，很可能这一血就要影响到后面的，对不对啊。好，这边他们蜀国联动要干掉这个二张。好，他这边开代劳强行打空自己的手牌，并不是说为了自己啊，因为马上就是黄月英动，这个让黄月英这个爆发最大的能量，这个才是蜀国最大的前途，对不对？他在那儿好像并没有什么能量啊，只能九杀一波啊，这个并没有什么卵用，你这也太弱了吧兄弟，你这黄月英啊，对，白开代劳了吗？好，又一发南蛮。好，这南蛮想把二张射死嘛，对二张极其的不友好啊，是吧，他说关二奶插标卖手被和谐了对吧。这孟获表示我虽然能放南蛮，但是不知道怎么回事我还要掉血，啥玩意儿啊啊，这个人是怎么回事，又不杀二张也不杀蜀国啊，反正就挂机，可能是个魏或者是吴不是魏或者群吧，可能是吧，瑟瑟发抖。好，二张这个就这样吧。哎，结果又出来一个，他说二弟莫慌啊，早夫人在此。这个二弟表示眼都绿了啊，六六六啊，好的，好，立国之本，九杀带走托管，表示不是周泰。七号野了，尴尬啊！我觉得七号不是鼠吧？七号是鼠，他刚才不砍一刀二张的啊？反正那边死了一个，他我觉得他野不了啊，反正砍死了。桃园结义奶一大波，很舒服，带刀很舒服。这个要出来抗鼠了，没什么，不管七号是什么，对吧？不管他真的是鼠还是喂都得抗，是群那就更得抗了，拿来吧。好，要开始战斗了，战斗起来，你的寂寞被识破了啊，行，这里亮将吧，亮个雕，至少亮个貂蝉吧，话筒你不想亮就不亮，毕竟话筒你现在拆鼠我也只能拆一张，而且嘲讽度颇高。貂蝉你肯定得亮，因为你肯定要打蜀国的，你不可能说不打蜀国啊，顺一下，哎呀，是吧，有无中生有可爱性，
应该是这个刚才甘夫人奶出来的啊。砍蜀国，来吧，一剑一下下，能不能收掉呢？有点难啊，不知道，也不一定啊。当然他并没有选择去杀这个诸葛亮，他觉得八卦阵不好杀，想去寒冰还元营啊，在这儿还元营还是有闪。丞相诛我，诛了两把刀啊，燃烧吧。啊，他们表示去打那个暗将，行吧？嗯，就毕竟暗将在夹杀位，如果真能打死，对他们来说也不失为一件良计，是吧？啊啊，好。然后黄莹并不是这么想的，黄莹说：“卧龙，你打不掉那个人血，我就打这个貂蝉血。貂蝉本来没亮华佗就是藏人手，第一这个防止嘲讽太高，第二希望能给他们一个惊喜，是吧？然后这个黄莹还是来打这个貂蝉啊，反正连起来，反正你俩腹背受敌了。”你别一会儿打出个郭嘉啥的，你就更尴尬了啊！顺一下哈，你不是白银狮子吗？你这有乐不思蜀，你不是白银狮子吗？好的，黑沙他就是对这个貂蝉感兴趣，那你直接怼下家也可以的呀，对不对？顺他怼他都可以。啊，兄弟你亮啊！你咋不上天呢？你咋不上天呢？兄弟也不亮，也不给自己解铁锁，你是魏国吗？这搞不懂了。好，他不愿意被连啊，那个骗的啊，原来骗吴懈的，骗完吴懈给拆乐啊。当然他是什么他都会给咱们拆乐的，不亮他要不然是这个魏国就不亮，等待着别人来干他，要不然就是群雄啊，也等待着别人干他啊，就是这个样子。雷公诛我啊，好的，雷公诛我诛不动，你是弱爆了啊！你看你刚才也不给自己解，你这个都连起来你只能诛黄元英啊，有啥意思，对不对？难道不是应该赶紧弄死一个九杀？张辽表示你们不愿意杀我杀，我这个弄八卦啊，对吧？反正有张角啊，刚才貂蝉并不知道有张角。啊，这边卧龙能不能活下来？啊，还要强行的救啊？那救救救吧！啊，原来是蔡文姬。那救救救吧，救咱们来收。那美滋滋啊，你不是喜欢救吗？你不是喜欢救？喜欢救，那咱们收了。这个就别送张辽人头了吧？送张辽人头并不是特别好，送张角人头也可以，或者自己来收都可以。我的天哪，黄元英你是有多少桃啊？刚才去寒冰山，好寒冰掉了就爽了。黄莹莹你是真的富有啊。好，弄死了，弄死了。接下来这个张辽有可能会看戏，也有可能会对咱们有什么想法啊。这里华佗他一直不敢亮啊，他这个张辽动什么杀机是不是啊？那边是张角蔡文姬啊，他万念估计暂时也不太会放吧，因为张角刚才没有判定牌，哎，出过一张闪，如果再暴露没闪并不是很好啊。好，他说这个是个什么庞德，庞德，庞德早出来干你们了，谁给你们庞德还藏什么藏，庞德有什么藏呢，早出来扒你们衣服了。好，蔡文姬是张角对吧，这个很明显的啊，这给他翻掉啊。如果他是一个这个蔡文批那就非常的厉害了，是不是？你让华佗到现在为止还没出来战斗啊，当一会儿张辽如果想对咱们动手的时候，咱们可就要出来战斗了啊，这个时候去拆两张至少是不亏的啊。啊，一代了。貂蝉配合这个张角啊，把这个蜀国先弄掉啊，啊，看一看。远交近攻，先看看张辽这回合的态度吧。因为他们啊，我跟你讲，他这手长华佗还是很不错的，因为他们不知道有华佗，他就觉得这个张角快死了，对吧？就刚才张角一血或者怎么样的，不会觉得怎么危险啊？但是如果一旦知道有华佗，就很危险了。好，这边张辽果然是选择了没有偷，去选择了降嘲讽。就是你们先打着，我没有偷。刘备也是全力以赴的包养黄元英，希望黄元英能做出最后奋力一搏。这个铁锁连环连一下吧，连一下，然后九火杀啊，非常的舒服。好，这时候他终于动了杀机了啊，开始病去如抽丝，表示我这时候一旦把这个黄元英打到凉血，把这个甘夫人打到求桃，你张辽一定会对我们动手的了。因为他看见他的牌可以打出这么高的输出，对吧？你看这边，所以就对这个张辽毫不掩饰了，就不跟你再说逼逼了啊，直接亮出华佗就拆你了，就明摆着拆你是吧？啊，咋了？能拆到桃告更好，拆不掉呢也就这样啊，对吧？好，那边张角为了不被偷，继续杀上黄元英。好，这里只要把黄元英迅速击杀掉就可以了。那由于之前藏了一手华佗，导致张辽现在有点懵逼。你现在在想，虽然他肯定有虚报什么的，或者觉得自己能一下打死谁谁谁的，但是由于有华佗，你看他有南蛮，有九杀续报的，但是就是由于有华佗，一下打乱他的节奏。华佗虽然说没有青狼了，但是急救依然存在，急救还是依然可以打乱别人节奏的。但是这里就比较尴尬，没有杀，
没有杀啊，好的。当然，他这里可能是拆自己的黑桃牌比较好吧。然而后面这张牌是不是过河拆桥啊？行吧，黄莹莹吃菜，他想吃他也不会不可能让他吃啊。他表示我又乐又兵，你别救了，那是不可能的，怎么可能不救呢？不救就麻烦更大了，因为不救即使你杀掉黄莹莹进鏖战，那就一切皆有可能了。那张角独菜活着，对吧？配合华佗那悲歌是很爽的，他这里并没有选择去打无懈啊，觉得无懈个乐吧，兵也没中兵了，无懈个兵吧中乐了，都没啥用，干脆就不无懈了，让一排过吧，对吧？行吧，可以，可以有是吧？好的，拿来吧，拿来吧，小朋友拿来吧，但是你杀不死了，你他的虚报已经打出去了，你知道吗？病去如愁思啊啊！又拆掉一个水果啊，这个又非常的骚气了啊。好的，非常的骚气，然后也来了杀啊，对吧？当然有丈八蛇矛啊，拆掉了一个大水果啊，处理陀啊。张辽桃子还挺多啊，存货不少啊，是吧？存货不少，不知道他当时甘夫人死的时候有没有桃啊？如果他那个时候有桃，是可以考虑救刘备的。当然救刘备风险也挺大，也不能，因为刘备如果包养黄莹莹，那个未来事情就不知道怎么着了啊。其实当时他是还是不知道有华佗，所以他觉得这问题不大啊。不对，当时华佗应该是出来拆他了，那只能说他自己觉得危机意识感不够啊。好的，这里这个华佗也是疯狂拆黑桃来，从而来过牌啊。这边张辽夏侯惇是完全木有任何机会了啊。拿来吧，意思是把你的白棋拿过来吧，苗举白棋，拿来吧，白棋。这可还行。现在的这个华佗处理就是大家运用好，就是把自己的黑桃牌转化成过牌，尽量去拆掉别人的一些 K 牌，或者说 K 装备啊，关键装备啊。比如说，其实很多关键性的刀啊，什么灌石斧啊、麒麟弓这些都是很容易拆掉的，而且对面不能过牌。好了，咱们再看这个第二局。这个主角玩家叫如醉里啥啥啥啊，这个四五七玩家感谢他录像。这里肯定选庞德潘凤啊，大杂强组合啊，土匪组合啊，匪的一匹啊，基本上就是对面两个装备这个瞬间秒给你扒光啊，非常流氓啊。潘凤以前确实不太厉害，但是现在配合庞德还是这个非常的骚气啊。然后看本局比赛，这个四号位，诸葛连弩杀四号位，反正随便刷一刷吧，尽量能找到装备或者好点的牌，好像他牌一直刷的不太好。好，这个艾丽终于显示出来了，叫如醉里挑星斗啊。好的，水云下这个八号直接托管不玩了，好，这边开始浪，浪起来，浪了一个浪，要不然亮亮啊，不亮，并不选择亮亮啊。这个八号不想玩了，托管三血托管先标个飞位吧。好的，看其他人是什么一个动向啊？影子狼，要不要操作一下小兄弟？过河拆桥，三箭两刀，并不想操作，表示与我何干啊？诸葛与萧，好像大家都很冷静啊。人王盾还不错啊，人王盾前期也是比较容易降嘲讽的。虽然说人王狮子这些看着没八卦好，但是其实也降嘲讽好，这边并没有开万箭啊，有可能是这个吴国啊，反正不太像魏国啊。魏国你给他开个万箭，给他开个团吗？魏国还是要勇于开团的，这个甄姬的依然像以前一样开团也是 OK 的，没有什么问题的。这个与诸将争功啊，与诸将争功啊，杀一刀啊，诸葛连弩来了啊，兄弟你要不要亮将啊？小戏沉舟，同心方可戮力啊！好的，插一刀，为啥？为天下苍生啊！兄弟，你凶多吉少了啊！凶多吉少了，竟然能活过此一劫吗？能用先驱吗？有办法用先驱吗？没有啊！社会牌打不出去，闪逃无懈啥的啊！出来个董卓，好吧？我说你要不要撸？其实这时候董卓到底要不要撸，就是个问题，好像有改判啊。有可能是司马，有可能张角，就是你这时候撸吧，是你可以下别人的防具什么的，但是你就容易便宜二张，那你到底想不想便宜二张呢？这个摸牌出牌打牌啊，
行吧，你都干他吧，反正是跑了啊，对吧？你们自己去猜啊，我就不告诉你们这个人的技能是啥了，反正他已经暴露了。你们已经学习多时，是不是可以自己体会一下？这个一号是个魏吧？啊，哎，也不一定啊，是魏，他为什么不去打董卓呢？怕吃菜吗？啊，不知道，啊，感觉有点像魏，但应该把董卓杀，他可能觉得李典能把董卓解决掉吗？啊，还是那句话，董卓你愿意便宜二让你就撸，你不愿意便宜二让你就待着吧，反正你也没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主视角也并没有选择妄动了，觉得董卓你能活就活吧，活不了就拉倒吧，毕竟局势不明朗，对吧？呀哈，原来是司马懿啊！哎呀，这个就不妙了，这个就不妙了啊，有点不妙啊。好的，能改吗？啊，疯狂能改，留了好多黑牌啊，留了好多黑牌，手里留了个红桃的桃子吗？那就剩一张牌，很有可能啊。一般司马就是这样，借刀杀人，给你，你去杀，你去调戏他啊，远交近攻啊，好像突然之间局势有点不太好啊。远交近攻调戏，我感觉你应该先那啥，再远交吧。你这样的话不太好吧？好，然而他好像打不死董卓，打不死董卓就直接开这个啥了啊，开桃园了，让董卓撸不了，有点。不过他又真的有点弱啊，一堆牌竟然打不死董卓啊，然后又导致强行开了个那啥桃园。第一轮不改，现在武器没了。第一轮他又不知道你亮的那么突然，是不是啊？不给人家缓冲的时间。董卓何太后，好吧，出来英姿一下，摸桃子，行吧？那你把二将砍死吧，管他是啥呢啊？你们现在猜出来他是啥了吗？南蛮入侵，小郭家啊，也还真是个魏，是魏。你刚才跑去打个托管的干啥？你刚才把那个董卓弄死就完事儿了，对不对？你在那磨叽啥？撒个托管的，留着董卓不是祸害你们吗？啊，主角开始流沙了，觉得局势不妙，一会儿要砍魏国了。都是些神人，一学董卓不打，去打死人啊！对，真的说的对哈，啊，说的好啊，好。原来他的技能是，你们猜对了吗？他是摸牌技能的技能啊，摸牌技能技能是，对吧？满血肯定不是蜀国，托管不是魏国，只能是吴国或者群雄啊。然后他有个出牌技能技能，那就说明有何太后是吧？啊，好，这边他也是疯狂的毒死了周瑜，再继续疯狂的毒国家。那你能毒死国家，那基本上不太可能。魏国从来没出过桃。国公，好，国太后小身躯被揍，还发表情，你不知道你屎淋到头了，好的，还挺硬啊，没打死啊。这边典韦这个没有刀，你以为双轮车啊？好，他以为自己和甄姬就是双轮车是吧？好，南蛮入侵，这个的出啥了？不再不出药没血了，没辙了，呀哈。原来是大群雄对战大魏国啊！那这个，但是好像群雄有点弱啊，搞不定他们啊。看看三是什么吧，三是魏就凉了啊，三不是魏那就还能打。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。这个何太后真的是丧病啊，真的是丧病啊！好的，给人家读的难受啊，好吧，这个不是魏啊，是魏的给你出来了，这可简直难受。啊，好，存的乐这边乐住啊，但我估计是乐不住啊。有这个司马懿，好，开始骂，疯狂的骂，离间一下下行，离间一下下，但是好，他表示我不想让郭嘉卖血，我就是想压司马的血，那也可以吧？行，怕有桃，其实有桃的概率真的蛮高的，我觉得甄姬离典铁有桃，你心心念念的诸葛连弩就这么没了，改。你看他手里有个红桃二桃吧，也有啊，没什么毛病，儒雅之士不须与诸将争功啊，拆掉冠师傅啊，行，冠师傅还是要拆掉的。当然这边有这个徐晃，特别恶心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徐晃导致你根本就出不了牌，恶心的一匹啊。好，国无懈啊，被无懈了吧？瞎开什么五谷啊？你问外面无懈不在你们掌控之中，就不要瞎开五谷啊，给别人输送炮弹是吧？你自己有没有无懈还没点逼数吗？是不是？无懈大部分都是黑的，如果是司马懿就给你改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当然无懈也有红的，但大部分是黑的。好，还要不要读？你肯定是读不死的，你放心吧，铁读不死。司马的桃是用来刚才改了，那司马离线了，离线就离线吧。
甄姬是铁有桃的，甄姬没有桃那是不可能的，绝对不可能。自有锦囊若干啊，功可一计行事啊，弄死他，那这不黑无懈。但是好像这把魏国没有掌控无懈啊，就是比较悲剧，送了一个九杀。周点爷爷的飞机滋味如何？嗯，郭嘉酿酒师啊，酒挺多啊。何太后被带飞啊，被带飞。你们男人造的孽，为什么都要我来承担啊？并不是男人，是这个貂蝉也是女人啊，女人何苦为难女人啊？来了一个代劳，又瞬间不想打了。三号，你能不能亮亮将啊，哥？你这，哎呦，哎呦！刚才庞德是断杀，他也没办法，他出不来，他必须有杀他才能出来。刚才被冰的生活不能自理，这回过肯定还要被冰。但是这回被冰的话，就亮庞德了，嗯，就都亮了，不是亮庞德了，就都要亮干他们了。就瞬间一个人开始这个打砸抢，开始扒光他们装备了。好，这人不亮不亮就不亮吧。司马懿不敢啊。说的都是梅花嘛，那我就不知道了。好，这人还不亮，继续种树啊，不知道为什么啊，反正咱们要亮了，好，亮了貂蝉就果断给你打无懈了。果然这个无懈都掌控在这个群雄手里啊，这去打砸抢司马懿吧，因为你像杀甄姬的话弄不死他啊。好，我乃上将潘凤啊，他愿意反馈就反馈，啥都无所谓，他反馈把那个马反馈走啊，你反馈啊。他不反馈，他好像又离间了。这人玩好像不太好，不过这都不重要。你反馈到马云了怎么样？该被离间不还是被离间是吧？咱们手里任何牌也不能挡住他被离间这件事实啊，对吧？然后他被反馈也不可能去反馈队友国家，然后一个决斗啊，九啊，好，哎呦，被打的生活不能自理了。这个群雄输出很猛嘛，貂蝉、庞德、潘凤啊，打弄死他以后，咱们一会儿就可以去这个扒甄姬的衣服了。嗯。司马也离死不远了啊！好的，虽然他离线了，但是其实也没影响太大啊。但是被一顿暴锤啊，最终貂蝉还是被顺光了。司马懿没有拿到牌，还是被貂蝉被甄姬全部撸走了。哎，三号你能不能亮将啊？亮这次打啥？这个庞德都已经把那个司马的马下了，你还不去干他啊？是不是啊？好，貂蝉就是留着一口患在这吊着啊。你也不怕这个典韦突然起个刀请你吃鸡啊？决斗啊，决斗啊！好的，司马这个废柴啊，真的是废柴啊，也不废。其实人家已经兵了好多次了，兵的已经生活不能自理了啊！来吧，赶紧杀了他吧，亮将啊，收人头啊！你甭管是啥，你这人头不收，哎呦，我真的是服了这个三号这种玩家了。你这样弄人家也不救啊，你就亮了收人头呀，你又不知道藏啥，我也不明白了，你就可能是个蜀国吴国，就不知道藏啥。哎呦我的妈呀，你比司马还狗是吧？嗯，好，把打砸抢了，司马该打砸抢甄姬了。杀到你丢盔卸甲，这一下三个装备恐怕要全没了。这个庞德潘凤真的是太流氓了，一刀三装备全没了。你见过有这么厉害的土匪吗？一刀三装备全没了，这虚报铁锁和火叉，遇上了骚气啊！土匪啊，真土匪，一刀三装备，我的天哪，流氓啊！好，这边扒光了甄姬就好打了是吧？再一刀，貂蝉能不能挡得住还在未知之数啊。毕竟那天典韦如果起个刀，这边吃鸡就很可能去了。三号，你行吧，你就继续种吧。你走乐乐，这搁这儿啊，不让他乐吧，我觉得。你让他乐，对吧？反正他起刀，他先吃鸡，你也死了。我是真的服这三号啊！你别，你还敢装藤甲国家啊？虚报的铁锁和火杀有用了啊！虚报的牌还是很有用的啊。这边一代老找到三千刀了，那就舒服了。三千刀很可能直接三血就把甄姬带走了，带飞了啊！休想全身而退，这边直接中了，然后再呢还能把那个藤甲再拆掉，反正火叉的输出已经打出去了，再出一刀，我乃上将潘凤啊，这真的是现在这庞德加潘凤太强了。好，看看能不能卖出防御牌来了，卖不出，甄姬已经托管了，你卖不出防御牌就不要给甄姬了，对吧？除非你卖出九了，没有没有，那就再见啊，再见了，非常的强势。好的，南蛮留一波，当然这边貂蝉应该大概也要跪了啊。好，再杀了他丢盔卸甲。
哎，非常的骚，回合外也能这个箭出，把他闪箭出掉，直接带飞。这庞德真的是强。好，这里貂蝉也是非常会玩，发现游戏没有结束，直接自杀，并不想让暗鸟收人头。这里这个队友还是非常靠谱的啊，有靠谱的队友很关键的啊。对他怒送一波人头啊，自己杀我杀我自己，然后进入鏖战，对吧？你这个人血线抬不起来，主视角血线这么好，有庞德潘凤，对吧？只要他不是一个特别厉害的，刚说不是特别厉害，就出来一个特别厉害的，哈哈，王云张飞，这还好，他主动自杀，这手自杀还是非常关键的啊。不然的话，他这个人头让这个黄云张飞收了，那还了得，对吧？顺手牵羊，啊，顺道加一来砍八卦，来吧，兄弟，咱们有两个闪还行，应该能挡得住。判飞的时候出去两个闪，总得判两次红吧，不能一次红都判不了吧？那过分，挡住咱们就可以灭掉他啊，都非常关键啊，好几手都非常关键啊，砍不动了吧？砍不动了就该咱们来了，弄死他！好，一南蛮一杀弄死他了。这张红桃的杀闪就是啥，主视角并没有出，我估计主视角忘了，没习惯，以为这也是闪呢。这个也是张杀，一杀他就死了，除非他手里有九，你给了他个机会啊。其实不太好啊，说实话，因为你给他机会，他是黄元英啊，还有配角白板，你看啊，他明显没有意识到那张牌也是杀啊，休想全身而退。他这里就不用去拆这个，这拆手牌是对的，因为你拆了他的手牌，他手牌是个九，他就直接死了。你要是拆那个装备的话，虽然是强命，但是手牌如果是九的话，他死不了，所以拆手牌是对的。这剑出大家要活学活用啊，剑出不单单是强制非要去拆装备，很多时候也要去拆手牌的，拆桃拆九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各位朋友收看，下次节目再见，拜拜。